后来有这个囡仔过生日，有时阵长辈拢会讲是生失、生尾溜。啊，讲过真正有小宝宝一个出世就尾溜哦。台妇产科的医师徐景中伫面册来分享，讲伊就捌接生过一个小男婴，伫两骨的尾溜生出一撮4、5公分大的肉瘤。因为这个肉瘤无神经，所以只要开刀甲切除就会当来解决。啊，为什么拄拄出世的婴仔会有这个小尾瘤呢？医师讲，其实咱人哦，本地就有尾啊，只不过你妈妈不倒底会豆豆来退掉，一直到出世，阁会当看到尾瘤，确实是真稀罕。拄出世的查甫婴有够高水，毋过详细一看，伊的尻川竟然加一条4到5公分的尾瘤。台妇产科医生徐景中分享这张相片，讲这是7年前才生过囡仔。网友讲真高水，毋过这个尾瘤到底是对倒位来的？猴子有共同的祖先嘛？其实我们胚胎在4周，尾巴的构造其实都非常明显，然后到7周过后，那尾巴就越来越短，然后到最后就没有退化不够完全，所以有看到这种残存的尾巴。医生嘛分享，肉有婴仔的尾瘤有10公分，毋过只要确定尾瘤内底无两骨的神经组织，就会使开刀切掉，嘛袂影响到后壁的活动。毋过一出世就生尾瘤的状况真罕见。相片当中的查甫婴即摆已经7岁，生甲真健康，一点仔都无需要烦恼。颠倒是爱烦恼台湾的生育率。今年1月份到7月份出世的人数86000多人，比去年减少6%，死亡人数增加5.9%，比出世人数增加22700多人。台湾人口继续负成长，去年12月份减少超过4万人，今年7月份总人口减少9万人。说实在，对孕妇来讲，这些都是一些蝇头小利啦，经济一定占最重要的因素啦。少囝怀状况愈来愈严重，今年8月份补助照顾囡仔钱嘛要搁加码。不过全台湾上侪囡仔出世的所在是伫连江县，接落来就是新德县、新德市，主要是受到地区发展的影响。可见经济条件，搁加上照顾囡仔环境的提升，才会当互人搁较愿意生囡仔。